Hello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欧东男孩。刚才有个以前就是教我中学的时候读书的一个老师，来找我说家里洗衣机坏了啊，他现在已经退休了，洗衣机好像也有问题啊，我们去帮他看一下，看是有什么问题啊。不是吧？没这回。啊，在这里，里面。哦，就这里。有气毛跑上去。哦。有气毛跑上去。哦。洗呢，头呢，头这边的洗。嗯。我那个气不到位。不是有漏了，不是。哦。盘子。这个是没漏的了。哎，这高先生。是洗不洗蛋不记得？可能暂时不洗啊。那是不是换了离合器了？有点叫新，还是本来就是这个颜色？本来是那的。螺丝叫短。螺丝也我也揪得上，就是揪紧了它一下子透了。那床边儿忙就紧的。就是管它嘛紧不中，得搞一下它这个透了。我觉得这个东西透了，它干不了了。那不揪紧了它也不动。揪紧了也不动啊。哎。我去，这是个么子玩意儿的？这泥巴样的干什么东西？这哪来的？那个我是带的这点之后，这个垫子我给它铺上来哈。带的这份水。哎。这个方向。你看这个方向叫啥？动了啊。动了啊。动了，好像动了点儿。转了啊，这玩意儿我方向叫啥？是转的，是转的。那不软的。我看这光中那个绳子转不转？中那个绳子要是转到这个轮子跟中那个绳子这个吻合的话，它就吻不上去。你那个可能性非常大。那个可能性非常大啊。那个齿入了，这个塑料啥？那不得再盘到点，翻到点。买个布料翻下去。买个布料。布料有没得？要不然就看这要皮呀，那个轮子齿入了。哦。来，再转到那个指头就转到这了。哦。也有齿咋样来转出来？那可能要翻那个。把那个上面放上去。转动啊，没问题啊。就这个齿入了应该。哦。不然就否则转的。不动往这转的。再转。停的时候。没问题啊。停的时候可以看到的。我没别的问题，就是这个齿入了，那个齿松了，没了啊，要换个。你这估计就是那个问题。我估计应该换个那个就好了。要得。那个是转的是，那这齿光了的。我就寻他们再。那我来一个想把那个再把那个齿松也都要。好了。现在把那放到放到。要得。螺丝一料的来。要得，你再不关了。要得。你再不关了。你再把个电关了就行。要得。在这里买的。要得。买人家必来哈。要得。是真的的。是不是一个值了？是的。这要多行啊！是一样。是一样。是吧？这个重的，是不是的？都是的嘞。它哪个重啊？不是。都是这个问题。都是这上面也是可以。有。
带个螺丝在外干。嗯，我看有的就。我肉干的。啊，有啊。用的地口头。啊？用的地不良啊。肯定地不让吃啊。那他转的。咱可以做一张的，咱做一张的。哎，你做一个样，也当了一个。咱说做一张那是肉，应该起肉。后来我说是做一张嘛，肯定是没得问题了。做一张就干。是吧？嗯。再说了。你要这要你是不是？我不要不了。我得不要了喂。不要啊，那我，你这个螺丝就进这儿，哎，好甜啊。我这个便利箱啊，不干不是李大文刚，他动跑几道，他动好甜的吧？我说跑几道啊？马尾，我是领啊，好了就好他动好甜的，他这里不绑不启动哦。不动，嗯。那你看这个，抓到人了，到这里看。有点轻量，我知道了。好像是没什么问题。你这里有个开关，你打开那个冰箱，看那个条纹的那个泡边上有没有个细开关，有没有是有没有？没得呀。要么得就是有个东西坏掉了。一般的有的有个开关，有的是自动的，自动的都没有开关。要是自动的没有开关，那这是个自动的坏了。他老头关注你，他有么事子打电话跟我就废他我讲。几个软的人晓得呐，哎，不然的啦，死看了那些老头晓得呐，哎，真是非常好能干啦。这是么事干的？啊？那会不是手机的哦？不是。你也充了新坏了是？坏了。左一下子头上有一不要，那这那个东西你晓得那个？12封啊。哎。买应该买到的。你在这快递来了，